烫过月色，看你的玉洁冰清祥和十四好烫过月色，玉洁冰清沐浴你的清光，我自惭形秽，你是我内心最干净的样子，如湖面掠影，冰湛雪梅，你就这样圣洁的走来，木门、栅栏、小屋、草地，然后整个天空和大地洒下星星，你的神秘之光，在这样的每一个夜晚，像我的梦，你圆了又缺，你圆是给我希望与思念，你不圆是让星星点亮梦想，想和你一样的皎洁，一样在人生的路上洒满星光，生活离不开美，请关注诗歌美文，请关注头条祥和，谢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